前任的理事长周国栋把火种呢引燃了那一根巨香，再由6位的选手呢把香呢慢慢的抬到圣火台。近几年国际大型的运动赛会点燃圣火的这个仪式方式是各具巧思后，用点燃鞭炮的方式引燃圣火。哇，这也是专属于台湾特色、非常有台湾味的圣火点燃仪式。那么在点燃圣火的同时呢，现场四周围的烟火也同时被点燃，现场是一片火树银花，非常璀璨、美丽、漂亮的画面。那么除了主田径场，也就是开幕典礼的现场南北塔屋顶烟火齐鸣之外，那么在体育场旁边的体育馆的红馆，还有一旁八德路上的社教馆，那甚至呢，全世界第一高楼101现在也燃起了烟火。台北市的夜空现在一片火树银花，甚至呢，在仁爱路上忠孝东路的国父纪念馆、松山烟厂也加入了引燃圣火的行列。这些烟火呢分成6个地方来释放。进入到了今天最压轴的庆祝，最后这一幕呢，让所有的观众、所有的市民，还有呢全球160个观看我们 live 直播的观众呢，一同来感受台北遍地烟火这样的一个盛大的声光飨宴。这就是筹办会呢，他们所标榜所谓的烟火子午线，6个地方呢烟火齐放。虽然呢比起北京奥运会所谓的他们的纵轴线呢，像是在鸟巢啦，或者是在居庸关呢、天安门呢一起释放呢那么盛大。不过呢，这一次我们的这个烟火呢，也充分的呈现出台北的